这一节呢，我们来熟悉一下 Visual Studio 的开发环境。左边大片的区域呢，是编辑区域，也就是我们写代码的地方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很多代码是用大括号括起来的。那么这些用大括号括起来的代码呢，也可以把它收折起来，以方便我们查看其他的代码。在代码的最左侧呢，有一个小方块，很小。那么它里边显示减号的时候呢，代码是展开的；显示加号的时候呢，代码是折叠的。我们用鼠标点击可以实现代码的展开和折叠。现在呢，它是减号，就代表代码是展开的。用鼠标点击一下呢，代码可以收起来。你看，代码呢被收缩成了一行。如果需要看里边的代码的时候，再点击这个小加号，代码会再次展开。编辑区域右侧有一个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窗口，在这个窗口里边，我们可以对整个应用程序的资源进行管理。我们现在呢，先来看几个重要的内容。首先是解决方案的名称，这个解决方案的名称呢，叫做 My First APP， 这是我之前给它起的名字。在这个解决方案下呢，包含了一个项目，项目的名称也叫 My First APP。 实际的开发的过程中呢，一个解决方案下可能包含多个项目，项目名称下呢又包含了若干个文件夹。我们需要关心的呢是一个扩展名为.cs 的文件， program.cs。 C# 的程序源代码扩展名都是以.cs 结尾的，所以我们看到这个文件呢，就知道它是 C# 程序的源文件。好，通过这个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呢，我们可以了解整个项目的资源信息。那如果不小心把它关掉了，去哪里能够把它打开呢？在视图菜单，包含一个解决方案资源管理器，点击这个菜单项，它会重新出现在我们的屏幕上。最后呢，我们再来介绍一下Visual Studio 里边的帮助信息。在最右边的帮助菜单里边，有一个查看帮助菜单项，我们点击可以看到一个帮助页面。在这里边呢，我们可以找到跟 C# 有关的技术信息，搜索一些自己感兴趣的技术文章。好了，我们简单的介绍了一下 Visual Studio 的开发环境，介绍了里边最重要的几个部分。下一节呢，我们将开发我们的第一个应用程序。